2012届珠海航展即将开幕，不少居民朋友已经来到珠海，感受到珠海上空蒸腾而起的热烈气氛。这是一届空前的盛会，因为我国航天航空新品近年来呈井喷之势，所以此次航展上展出的产品将会惊喜不断，叹为观止。从11月6号到11号，展会虽然短短只有6天，但是亮点颇多。部分产品为了点燃这气氛，竟将提前爆出靓丽身姿，让观展的各位客户垂涎欲滴。此次展会覆盖海、陆、空、天、电所有领域。有人说了，风景这边最好，中国军工实力越来越雄厚了。歼20如期而至，它为珠海航展预热来了个华丽现身，迎好评如潮。我们看见3架歼20全新涂装，简直亮瞎钛合金我眼。而在歼20机腹下方，疑似换装了全新棕色透镜。更吸睛的是，在弹舱周围有2条 W 形状和1条又黑又粗的直线。有资深军迷表示，这个近距观测醒目的黑线，其实是在缝隙涂有一层特殊的软性屏蔽材料，为的是防止弹舱缝隙发射雷达波，暴露在地方雷达之下。而涂有稀薄材料后，在万米高空进行超音速巡航，丝毫不受影响。那么我们要问了，除此之外，它较之前还有哪些内外变化呢？比如还升级了哪些功能？除歼20以外，珠海航展有一飞天杀手，实乃惊世之作，它就是中国首款外销版的 CM401 超音速反舰弹道导弹。据介绍，这款反舰导弹采用临近空间弹道，以6马赫的飞行速度超音速飞行，对290公里范围内的目标进行致命性精确打击。有业内人士分析称，以现有的防空反导系统，这款导弹被成功拦截的概率微乎其微。而中国军事专家杜文龙更表示， CM401 超音速反舰导弹在末段飞行阶段可对目标进行灌顶式攻击，美军现役伯克级驱逐舰携带的标准3和标准6都很难拦截，美国海军若想耀武扬威还得掂量掂量了。值得一提的是，这是全球首次公开展示并且外销的反舰弹道导弹。特别指出的是，相较出口的高超音速反舰弹道导弹，中国自用版本性能有更高的标准，所以最好我们自用不卖。有美媒就此发声说，一家主营爆破和采矿的中国企业成功测试了一款堪称航母杀手的超音速反舰导弹，而这款 HD1 超音速导弹现阶段飞行速度可达3马赫，在未来改进定型量产后，极有可能会成为中国军工的又一个巅峰之作。